美国加州1970年到2020年代的房子现在多少钱，升值了多少倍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海纳渔夫工作室。从美国大数据来说，独立屋是美国房产中升值最多、涨幅最大的。购买独立屋的多数买家属于美国中产阶级，这类房产可以用于自住，也可以作为投资出租。因其升值和租金潜力较高，同时吸引素质较高的租户，使美国独立屋成为升值潜力最大。下面我们从实际数据中来看一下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美国加州1970年代的房子现在多少钱，升值了多少倍。这套房子位于尔湾，四房 3.5 卫，室内面积2550平方英尺，占地面积6840平方英尺，建于1971年。50多年前，这套房子的售价是41500美金。50多年后的2023年，这套房子的上市价格为168.5万美金左右，房子涨了近40倍。从稳定性、长期性、持续性，全世界还有比美国房产投资更好的标的吗？根据美国房产长期趋势，我们建议投资者长期持有美国房产。美国加州1980年代的房子现在多少钱？升值了多少倍？这套房子位于尔湾，三房两卫，室内面积1633平方英尺，占地面积4653平方英尺，建于1982年。40多年前，这套房子的售价是15.3万。40多年后的2023年，这套房子的上市价格为140万左右，房价涨了近10倍。从稳定性、长期性、持续性，全世界还有比美国房产投资更好的标的吗？根据美国房产长期趋势，我们建议投资者长期持有美国房产。美国加州1990年代的房子现在多少钱？升值了多少倍？这套房子位于圣胡安卡皮斯特拉诺，五房 4.5 卫，室内面积5811平方英尺，占地面积0.41英亩，建于1991年。30多年前，这套房子的售价是30.5万。30多年后的2023年，这套房子的上市价格为300万左右，房子涨了近10倍。从稳定性、长期性、持续性，全世界还有比美国房产投资更好的标的吗？根据美国房产长期趋势，我们建议投资者长期持有美国房产。美国加州2000年代的房子现在多少钱？升值了多少倍？这套房子位于尔湾东南方向的圣克利门地，四房三卫，室内面积2589平方英尺，占地面积3311平方英尺，建于2001年。20多年前，这套房子的售价是40万。20多年后的2023年，这套房子的上市价格为125万，房价涨了约3倍多。从稳定性、长期性、持续性，全世界还有比美国房产投资更好的标的吗？根据美国房产长期趋势，我们建议投资者长期持有美国房产。短期投资美国房产的话，则有可能产生亏损。美国加州2010年代的房子现在多少钱？升值了多少倍？这套房子位于尔湾的东南部，圣克莱门特，五房六卫，室内面积4130平方英尺，建于2010年。十多年前，这套房子的售价是106.5万。十多年后的2023年，这套房子的上市价格为340万左右，房价涨了约2倍多。从稳定性、长期性、持续性，全世界还有比美国房产投资更好的标的吗？根据美国房产长期趋势，我们建议投资者长期持有美国房产。短期投资美国房产的话，则有可能产生亏损。美国加州2020年代的房子现在多少钱？升值了多少倍？这套房子位于尔湾东南方向的森林湖，四房四卫，室内面积3727平方英尺，此房建于2020年。三年前它的售价是135万左右，2023年上市价格为255.8万。短短不到三年的时间，房价涨了 89.48%。
从稳定性、长期性、持续性，全世界还有比美国房产投资更好的标的吗？根据美国房产长期趋势，我们建议投资者长期持有美国房产，短期投资美国房产的话，则有可能产生亏损。长期投资美国房产，时间就成为了您最好的朋友。如果您也需要房屋买卖、出租管理，可以在描述栏找到我们的联系方式，加入我们，让您的美国房产投资一路平安。